黄子韬聊发泄潮高发际线，杨幂在床秃头疑云。北京12日讯，中国女星杨幂主演的新戏《谈判官》正在热播中，和黄子韬的姐弟恋近日开始狂撒糖，两人大谈办公室恋情，她正被男友约吃饭，眼睛却专注看公文，突然被搂腰逼答应，就在妥协换来额吻的时候，长发被男主角轻轻一撩，女神发际线让网友惊呆了。杨幂留住一头庞分长发，加上套装，展现出干练女性的气质。纤瘦的她无预警被黄子韬一把揽住，腰被紧搂，挣脱不开，除非答应陪吃饭才能自由。小声答应后，凌乱的前发被男友撩起额吻，瞬间露出了一大片光亮额头，超高发际线因此见客，引来网友议论：只有我觉得出戏吗？我震惊了，我猜杨幂姐姐会想揍他一顿。事实上，杨幂的发际线曾被酸要秃头的节奏，包括2017年演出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时，为了男装造型把头发高梳，露出完整五官，高额头的线条被笑太往后了，高出天际。对此他大方说：我是一个经不起批评的人，如果你们批评我，我就去直发。自嘲发言被粉丝狂赞，奶豆脑门最好看了，明明就很可爱。